吃小火锅的第一步从去吃一根油条开始。大家好，我是小姚，看这是谁，床床吃不饱的床。今天我们一块约来吃一个自助小火锅。我之前在家的时候可喜欢吃了，来到这里还没有发现有自助小火锅。后来床床给我说他家附近有一个啊，我们就一起来吃啦。这个对，他们这个菜是一直在柜台里冰着，然后想吃什么就自己拿。在东北吃小火锅竟然还有酸菜，豆皮木耳也好吃，也来点。这个是山药耶，红薯煮进去也好吃，各种菇。这个玉米面也特别好吃，宽粉也搞一点。18块钱的自助小火锅竟然还有鸡胸肉，片煎的荷包蛋来两个，鸭脯肉也来点，还有沙琪玛耶。 OK，看到香菜了，还有小油条哎，浅浅的拿一点，麻酱，放点腐乳、韭菜花、花生碎、白糖放进去，很好吃。这还有糖蒜，再来点麻油，我都不知道我调了什么碟。先把这些菇类的给下进去，让汤变得更鲜更好吃。吃小火锅的第一步从去吃一根油条开始。哇，它的皮肉嫩的，是我想吃的那个小火锅。嗯，这个麻酱调料也好好吃，颠蛋。半糖心的。嗯。怎么能那么香？嗯。蘸大酱和小火锅绝配，祈祷今天不吃三藏。猜一猜今天的衣服能不能吃上饭？他家鸡蛋好吃啊。主要是麻酱调的好。豆皮。香，鸡胸肉。你们天天说我是你，我今天跟人家一块出来，发现人家都给旁边打成片了，我还自己在这里是。他们是清真餐厅，那我自己带一点牛肉火锅行吗？我现在看到裹满了麻酱的东西就会很开心，感觉超级香。羊耳，你们吃火锅喜欢吃羊耳吗？啊，我觉得它超好吃，脆脆的，而且非常挂汁。这个酸菜竟然不酸，南瓜放进去好甜呀，好吃好吃好吃。好喜欢吃麻酱，这一碗麻酱会给我吃完了。闯闯，你吃这个玉米面吗？吃不下了。牛肉吃不吃？给你加的牛肉。搞了这么多，有一种美食博主来串门的感觉。拌一拌，拌一拌。你们吃火锅喜欢吃什么青菜？猜猜我喜欢吃什么？应该熟了吧？
这几天沈阳也暖和起来了，就穿的薄了。哇天，穿的轻薄，好漂亮！大街上都是美女子。嗯，还行。有一股奶香味。我吃饱啦，今天这期视频就到这里啦。如果你喜欢今天这期视频的话，不要了点赞。